那么今天我们开始啊，又隔了一段时间没讲。那么今天主要讲就是，今天主题是俄罗斯和普鲁士，那么介绍一下。那么实际上，一般在历史上有个说法叫列强的时代。那么往往今天的历史上书上说法，列强的时代往往指19世纪，就18几年。那么当然我这个稍微广义的，就是从1770年代一直到第二次世界大战以前。那么世界政治由几个强国所主导，那么这哪些强国呢？我们基本上可以看到，说那个1900年八国联军，对吧？哪八个国家其实就是当时的世界强国，他们主导了整个世界的所有政治形势，别的国家都没有太大的发言权，对吧？英美法，对吧？俄罗斯，那时候已经有德国，对吧？还有三个是什么？奥地利一个，6个。八国联军什么？英美法，英国、美国、法国是吧？德国，然后奥地利是吧？俄罗斯是7个是吧？还有个什么？那个是荷兰还是什么？当时8个国家，是吧？实际上是12个国家，肯定有荷兰的，西班牙也有12个。当时那个打仗是，就是真正出兵是8个，哪8个？再想想，英国、法国。德国啊，意大利，还有个意大利，对吧？是所谓列强的时代。那么我们讲这个列强啊，它实际上是在我讲这个1700年代，我今天讲是1700年代，是吧？美国还没独立，还没排上号，是吧？美国要到1800几年末的时候，美国才开始崛起的。那么第一梯队是荷兰、法国、英国，那么这肯定是第一梯队。那么荷兰呢，在1700年以后呢，逐渐淡出了强国的舞台，但仍然保持高度富有以及广大的殖民地，也就是说荷兰自己作为一个小国嘛，对吧？我已经讲过，荷兰人不愿意再参加那些国际的那些政治会议。那么那个时代第二梯队是哪些国家呢？是瑞典、丹麦、奥地利啊、俄罗斯啊、普鲁士这些国家构成了这个第二梯队。特别是1800年代以后呢，北欧的瑞典、丹麦呢也慢慢淡出了这个强国舞台，我们看不到他们有什么很大的作为，对吧？然后呢，还有几个后期的，1800年以后后期的几个强国，美国、日本、意大利，对吧？这几个强国。那么世界上，除了这些国家以外，那世界上还有一些东方大国。除了东方大国和欧洲强国以外的别的地方啊，恐怕这个，怎么说呢？比如说非洲很多国家，北非的国家都是文明古国，对吧？但是，非洲沙漠就是那个中部非洲啊，或者怎么，在没有西方国家到来以前，可能是处于一个比较原始的状态。那就说也没有形成国家这个概念，那么因为西方国家进入，把他们一块块殖民地划好了，所以那时候那些地方都不成形，包括太平洋岛上那些国家都不成形。但是东方大国可是都是比较强大的，是吧？东方大国有哪些？土耳其啊、埃及啊、伊朗啊、印度啊、中国。那么所有的东方大国都怎么说呢？都经历了这么一个过程啊。其实我们不光我们学中国历史，如果去看一下印度啊、伊朗啊、埃及啊、土耳其历史，都有，特别是土耳其、埃及是走在最前面的。我们中国叫洋务运动，就是看到西方这么强大了，打仗打不过西方了，那么所有的国家一个接着一个的开始搞，就是学习西方这个活动。那么实际上呢，这样子的话，实际上这个包括第二梯队，包括后期强国，他们的榜样就是荷兰、法国、英国，我们可以看到。那么从那时候开始，哪个地方的哪个国王？哪个国家最早的并且主动的去学习这3个国家，那就意味着他开始走向强国之路了啊。所以说这今天特别是俄罗斯和普鲁士，他们都是以荷兰、法国、英国为榜样的国家。特别是那个时代，可能因为我讲过吧，之前是荷兰威廉3世坐上英国国王了，荷兰和英国几乎成为一个国家了，对吧？那这时候大家都看到是荷兰太厉害了，对吧？都是荷兰就是大家的榜样啊。还有一个法国路易十四这么厉害，也是大家的榜样。那么这3个国家呢是各不相同。荷兰是个自由的共和国，法国当时是个路易十四那个时代是个强大的一个君主制度国家，而英国呢又实现了这个所谓的这个叫妥协折中君主立宪制国家，又有国王，对吧？又有议会，对吧？好，那么你看我说这么一句，就是后来的国家就不断的要向这些国家学习，对吧？向这几个国家看齐，然后呢，每个国家学的都怎么说呢？山寨别人，是吧？都学不像，是吧？那么大家首先都看到的就是军事上的强大，
你看到这些国家啊，英国、法国、荷兰船舰炮利，所以第一个想到的学习的是武器，对不对啊？然后才慢慢想到我要学习他们的这个民主制度，学习君主立宪制，学习各种啊，发现他们还有很大的文化、啊、思想啊各方面，一层一层的，对吧？一层层背景，对吧？这个大家都知道。那么中国实际上今天的中国，我说一句很实在的话，还是处于这么一个过程当中。那么有人说你不要什么叫全盘西化，实际上这个不是西化不西化的问题，而是一个人类文明的一个进步这样一个问题。我这样说的，这个话我就不扯开了，对吧？反正就是说，像日本就是死心塌地，那时候就很叫去亚脱欧啊，不叫什么脱亚去欧，就是脱离亚洲，我们日本不做亚洲国家了，要变成一个欧洲国家，对吧？叫什么是叫脱，这个怎么说呢？叫日本人当时那个口号，对吧？意大利也是属于后期的。美国呢，当然它是一开始就是一个自由的国家，对吧？好，大致介绍到这里啊。那么今天就讲这个俄罗斯和那个普鲁士这两个国家怎么兴起的，对吧？今天的东西很多很多，历史也很长，所以我就一笔带过了，对吧？就是比较快速的把它讲一下。首先俄罗斯，那么我以前讲中世纪的时候讲过，是维京人的时代，是公元860年左右，是北欧维京人。一个叫琉璃克的，叫琉璃克的兄弟几个人，他们建立起一个罗斯政权。罗斯在斯拉夫语中的意思就是桨手，就是指维京人坐船而来。那么从俄罗斯自己的那个传说来说，就是说斯拉夫人比较原始、比较落后，所以请来了这个先进的这个维京人。那当然不叫维京，叫奥格列人，反正就罗斯人请来了这个发达罗斯人来做我们的国王，是吧？那么实际上从我们今天来看呢，应该是。原先当地的这块地方的斯拉夫人比较落后，就维京人等于是跑到这个地方建立起殖民地了，建立起自己的国家了，是吧？所以这个琉璃克呢，后来的所有的沙皇都是身上都有带有琉璃克的一点点 DNA 吧，都是他的后代。那么882年有这个叫奥列格迁都基辅，那么开始称基辅国。那么琉璃克王朝呢，这后来所有的俄罗斯统治都与琉璃克有血统的关系。那么他们接受了这个半太平帝国的东正教，那么他们也采用了封建制度，各种封建诸侯形成了一系列的罗斯小国，到处一堆国家。那么这也意味着这个基辅公国慢慢也就分裂开了，分散了，对吧？到1240年是蒙古军队是攻克了基辅，然后基本上是征服了罗斯各地。不过罗斯各地呢仍然是小国林立，只是保持着对蒙古金帐汗国的实际或者名义上的臣服。那么原来的基辅公国就是松散的封建国家，由琉璃克家族繁衍的后代被分封在各地，并且相对独立。那么蒙古金帐汗国建立以后呢，情形并没有太大的改变，只要求各地的诸侯对大汗称臣纳贡即可。但是呢，这个蒙古为什么叫蒙古突厥人呢？就是这个金帐汗国啊，它虽然是蒙古人建立的，它迅速突厥化了，讲的语言啊文化都接受当地原先那个突厥的文化了，所以它是有很大的这个突厥或者土耳其人特点吧。蒙古突厥人仍然保持游牧特色，会不定期的对各罗斯公国进行骚扰掠夺。那么罗斯公国是农业国家，虽然俄罗斯天寒地冻，但是他们已经种田了，对吧？已经是靠农业活着国家。那么有这个人叫丹尼尔亚历山德罗维奇，是1276年他建立了莫斯科公国。他这个人也是什么琉璃克家族的一个什么人物啊，当然也是臣服于蒙古金帐汗国的。那么1325年这一年是一番仪式继位，有些罗斯公国的是起兵反抗蒙古人，金帐汗国给一番汉是什么一番仪式率领50000大军前往镇压，取得大汗的信任，就等于是封建诸侯嘛，等于他是那个蒙古可汗下面的一个大公嘛，是吧？一个公爵吧。那么以后由莫斯科大公替金帐汗国收取罗斯地区的税收，那么莫斯科公国开始强盛起来。你就是其实他臣服于金帐汗国的嘛，让他去收税，对吧？那么1378年莫斯科公国曾经一度反叛蒙古，打败蒙古军队，叫库里克沃战役，但是后来又被打败又被臣服。1378年大家看这个年份啊，对吧？已经是西方意大利这种地方已经开始复兴了，十字军已经斗争都快结束了，已经差不多结束了，是吧？那么这时候，那么我们看这些历史的时候，这时候这个俄罗斯啊或者莫斯科这些地方主要跟蒙古人搅在一起，是吧？好像不是个欧洲国家。那么1391年、1395年，铁木儿两次侵攻金帐汗国，这我先讲中世纪就全部讲过。金帐汗国实际统治就瓦解了。1440年以后呢，分裂为很多蒙古汗国，叫喀山汗国、阿斯特拉罕汗国、克里米亚汗国等等等，他们都是金帐汗国分裂出来的。那么有这个人叫一凡三世，他是1462年到1505年在位，
他是完成了莫斯科共和国的独立，也就是宣布我不跟你们，不臣服于你们这些蒙古汗国了，不向你们交税了。那么当然后来这些蒙古汗国还是派兵去打过他的，已经打不过他了。那好，那么1473年在罗马教皇的安排下，伊凡三世娶了拜占庭帝国流亡的公主索菲亚。那么大家看，拜占庭帝国被土耳最惨被土耳其攻占是1453年，对吧？那么拜占帝国是1453年亡国的，这个末代皇帝君士坦丁十一世大家知道是不知所踪，找不到了，对吧？他那弟弟托马斯首先逃到哪里？逃到摩里亚，摩里亚就是当时叫摩里亚，就是古代的斯巴达，然后还在那里独立了10年，这10年期间他向那个土耳其苏丹蹭蹭纳贡交钱，对吧？最后还是被土耳其给灭了，以后他就逃到意大利。意大利面当然这个西方国家肯定是支持他的，对吧？那么教皇和欧洲各国就把这个托马斯，就算他是流亡的这个拜占庭皇帝，是吧？所以呢，这个索菲亚是托马斯的女儿，所以呢，这也是教皇安排的，就是因为教皇要联合东方的这个什么，俄罗斯也是东正教嘛，对吧？也属于也是他们基督教里面的。那索菲亚是托马斯的女儿，所以呢，这个索菲亚就带着一群贵族，也带着不少钱来到了这个莫斯科跟伊凡三世结婚。那么这个实际上这对俄罗斯影响很大，这个俄罗斯人认为后来的他们，因为后来的那个索菲亚的孩子就是瓦西里三世啊，对吧？一代代他们认为我继承了拜占庭帝国的血脉，是吧？所以这个俄罗斯当时就有这个第三罗马的说法了。这个是啊，这个索菲亚过来的，索菲亚到了这里，索菲亚可是很能干的一个女人，她到了莫斯科以后，这伊凡三世已经是个老头了，是吧？慢慢索菲亚开始实际掌握大权，伊凡三世完全控制不了局，然后索菲亚她是军事里搞出来的，对吧？是很有这个级别很高的，对吧？跟你莫斯科俄罗斯这些土包子，对吧？然后他生的孩子肯定是要继承皇位的，对吧？然后他又制定了各种宫廷礼仪，就是要像拜占庭帝国那样，生活方式各种方式都得像，然后穿的衣服样子都得像拜占庭帝国那样，对吧？然后从他的角度来说，他是想恢复利用当时俄罗斯的力量，是不是有朝一日我们俄罗斯军队能够打回去，重新占领君士坦丁堡？这确实是后来俄罗斯长期的俄罗斯的一个战略目标，就是重新占领君士坦丁堡，恢复拜占庭帝国，对吧？这是他们的一个理想。好，这叫第三罗马。第一个，他是当时有个说法，就第一个罗马没有了，第二个罗马又没有了，莫斯科是第三个罗马。那么再讲这个托马斯啊，我顺便提一下，这个托马斯不是逃到意大利嘛？那托马斯后来死了，对吧？他那儿子还在意大利。那么教皇也好，欧洲各国也把他奉为就是拜占庭皇帝，这人就是拜占庭皇帝，对吧？但是呢，眼看这个他是一直在意大利呼吁你们给我钱给我兵让我打回去，对吧？但实际上也没能打回去，对吧？结果最后呢，他生活都很困难，没多少钱，这个慢慢人家都兴趣对他没什么兴趣，对吧？就是我讲过，那个时候那个意大利战争爆发的时候，法国那个路易几世啊率兵进入意大利的时候，那个法国那个叫路易几世，他率兵意大利战争爆发，他最早进入意大利的目的，他拿下那不勒斯以后，他是梦想着他要去成为一个新的十字军，打到东方去把土耳其灭掉，是吧？那么这个时候他就找到了这个托马斯，这个他的儿子。托马斯的儿子正好穷困潦倒之中，他说我把拜占庭皇帝这个皇位卖给你。所以后来这个法国国王就等于花钱买了这个拜占庭皇位，就虽然这个皇位没什么意思了，结果就一直保持这么一个头衔，就法国国王变成拜占庭皇帝了。当然以后法国国王也没把这个东西当回事啊，对吧？这是一个故事，反正就这么一回事，就法国国王变成拜占庭皇帝了，对吧？好，这个那么索菲亚和伊凡三世的儿子就是这个瓦西里三世，那么当然以他妈妈这个身份继承王位。其实伊凡三世本来有儿子的，有大儿子，有儿子很大的，都被这个索菲亚给搞掉了。索菲亚是蛮能干的，是吧？那么瓦西里三世的儿子就是这个伊凡四世，这个有名的叫伊凡雷帝。为什么叫雷帝呢？说他出生的时候天上在打雷，那么另外一种说法是他厉害啊，伊凡雷帝。那么1533年至1547年他是莫斯科大公，那么1547年至1584年他自称沙皇，他是1547年起自称凯撒，中文译作沙皇，这个明白，这个对吧？沙皇就是凯撒的意思。那么这时候他对蒙古发动了大规模的，就是原先那些蒙古汗国发动了比较大的进攻，比如说1522年他灭了那个喀什汗国，1556年他灭了那个阿斯特拉汗国，1557年迫使西伯利亚汗国臣服，对吧？那么这时候呢，对俄罗斯发生一个很重要的事情，就是1553年，这个英国这个我讲过，英国那个钱瑟勒，
探索东北航道，成功绕过挪威北部，到达俄罗斯北方。那么这对俄罗斯的来说啊，就是能够找到一条海路，能够跟西欧国家沟通了，并且定期发产生贸易了。那么这对俄罗斯来说，一下子让俄罗斯就是能够跟西方国家沟通，这点很重要。就俄罗斯，我们看之前俄罗斯一直好像主要是跟蒙古在搞，现在俄罗斯变成一个西方国家了啊。那么俄罗斯人本身因为基督教的关系，他也愿意接受靠近西方国家，是吧？那么之后呢，这个荷兰也发现了东北航道，于是荷兰和英国都跟俄罗斯建立起了固定的航线，主要是一个毛皮毛交易，就俄罗斯北方能打到那种就是熊啊什么，反正森林里那些动物，那些动物的皮毛卖出去，卖到什么啊英国、法国、荷兰这种国家是很值钱的。那么俄罗斯通过这个办法也能从西方买到很多东西。然后这种贸易的结果，就双方的思想啊，就这种对于很多问题的认识啊进行了交流。至少在俄罗斯贵族那一阶层啊，基本上完全就觉得自己是个欧洲国家，对吧？啊，好。那么由于英国和荷兰对东北航道的发现，俄罗斯与西欧建立起了固定的政治经济往来，促使俄罗斯从蒙古文化圈转向欧洲文化圈。实际上1556年，俄罗斯向英国互相派遣大使了，都开始，对吧？那么这个就是我们看这个建筑，这个建筑很多人以为这是克里姆林宫，其实这不是克里姆林宫，这个叫圣瓦西里大教堂啊。这是克里姆林宫，不是这样，是边上是另外那种像城堡一样的房子。这个就是1555年为纪念攻灭喀沙汗国而建的。然后这个建筑物你可以看出当初这个俄罗斯建这种建筑，对吧？其实很有东方特色的，对吧？啊，很有意思，因为它本来就是跟蒙古搅在一起的国家嘛，对吧？所以，但是它也是信东正教的，对吧？所以说它是就是个教堂，瓦西里教堂。很多人不知道，以为这叫那很多放到莫斯科，这不是克里姆林宫啊，在克里姆林宫边上。好，等到这个伊凡四世死后，那个继位的这个费奥多尔一世是没有什么才能，据说他最大的爱好是到处去打敲钟，没什么事，所以这个俄罗斯就混乱了。所以1598年到1613年，这个是叫做混乱年代。这个以前还有部电影，俄罗斯自己拍的一部电影《混乱年代》，讲那个时候的事情。1598年，费奥多尔一世去世以后呢，俄罗斯进入动荡不安的时代。一方面呢，罗斯贵族自己推举过几个上皇，这个费奥多尔没有孩子，罗斯贵族自己推举过上皇。那波兰的这个齐格蒙特三世则直接派兵占领了莫斯科，当时波兰比俄罗斯强多了。然后他占领以后，他指定谁当沙皇谁的，然后呢没过多久被人推翻，推翻后他又派一个人过来带着兵来的，对吧？这几经折腾以后，内战一直持续到1613年。那么这个17岁的这个贵族米哈伊尔什么费奥多尔维奇罗万诺夫被推举为沙皇。所以这时候呢，后面的那个俄罗斯，我们其实这个人也是这个以前的什么什么，反正罗斯这些封建贵族的这个血脉嘛，后代嘛，对吧？然后呢以后的那个俄罗斯的王朝叫罗曼诺夫王朝，就是从这个名字开始，就罗曼诺夫。从那个以后又是一代代往后传了。至于后来的俄罗斯沙皇身上这个 DNA， 这有问题的啊。不，有些人我们是中间有过好几代，其实是有问题的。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有可能这个皇后生的不是沙皇的这个孩子，有可能的。这个后来的事情我们不讲，反正就是从法律上讲，这个都是他的后代，是吧？一代代往后传。那么到1613年，这个俄罗斯终于又稳定下来。1613年了，你要看啊，这个西方已经1644年，这个当时是这个什么，1613年伽利略都已经发现，这西方已经大规模的已经这个时候，对吧？这俄罗斯刚稳定下来，西方已经早就很发达了那时候，对吧？好，到1682年出现一个人叫彼得一世，是吧？就是所谓的彼得大帝，是吧？那彼得一世在位年代是1682年到1725年。彼得一世并非前沙皇这个阿列克谢的长子，而是排名第6。前面有个哥哥是当上了沙皇，没有孩子就去世了。那么接下去他也是小的，所以也轮不到他，是吧？接下来发生宫廷之变，最终这个伊凡五世和彼得一世两个，就是他是哥哥，他是弟弟，共同成为沙皇。而且伊凡五世级别也比他高，因为他是哥哥。但是伊凡五世是有精神病，这个人不能管事情。所以让这个10岁的弟弟彼得一世同时为沙皇。那么到1696年，这个彼得一世今年10岁，到1699年彼得一世20几岁的时候，这个伊凡五世也去世了。所以这样的话呢，会产生一个问题，就是俄罗斯后来这个王位斗争里面，始终有伊凡五世那个后代跟彼得一世后代之间会有一个竞争啊，这个我后面会讲到。好，彼得一世继位时才10岁。那么少年时代呢，这个彼得他就因为通过各种交流嘛，
看到西方英国、法国、荷兰这么强大，是吧？他就想了，他立志要学西方，让俄罗斯成为强国。那么，1690年到1698年，这个彼得已经成年，对吧？彼得向西方国家大规模派遣使节，彼得本人也隐身作为使节之一，在荷兰拜访了威廉三世。传说彼得隐姓埋名前往荷兰的造船厂做造船工人，就为了学习荷兰嘛。看到这个荷兰这么当时荷兰最发达的时候，对吧？1696年是吧？等彼得离开了荷兰以后，威廉才知道他见到的这个俄罗斯年轻人就是沙皇本人，大惊失色。本来以为他接近了俄罗斯使节嘛，一堆穿着奇装异服的吧，对吧？后来才知道这人是彼得本人，是吧？反正就是这是个故事啊。那么应该说彼得自己本人去了西方，至于有没有什么在荷兰的船里打造成打工，这确实是个传说。好，那么刚才讲到这个波兰问题，俄罗斯和波兰是个仇家，对吧？所以我要把那段时间波兰历史也稍微概述说一遍啊。那么波兰立陶宛联邦，那那个时候叫波兰和立陶宛组成的一个联邦国家，对吧？这个联邦国家明确成立是1569年，之前波兰和立陶宛是共主联邦，波兰国王同时是立陶宛大公，是1569年的法律上正式成为一个国家，成为波兰立陶宛联邦，而且选举国王很少有世袭的，这其实是个很大的问题。波兰后来乱就乱在这个选举上面，哎，由于波兰立陶宛各地封建贵族选举国王，要么就是某个不得罪任何人的本土贵族，要么是完全无关的但有钱的外国人做波兰国王，啊，就这样一个问题，对吧？好。那么到1587年的时候，有这个齐格蒙特三世被大家选上做国王了。为什么选他做国王呢？他是瑞典国王约翰三世的儿子。那么他的妈妈呢是波兰的贵族，所以选他做国王。那么1587年21岁时当选波兰国王，到1592年的这个约翰三世死了，那么他作为约翰三世儿子，他又当上瑞典国王。接下去问题就出来了，波兰是天主教国家，瑞典是新教国家，两个国家很快发生矛盾。那么作为你看，齐格蒙特三世是很厉害的，他一生是到处打仗，俄罗斯莫斯科他也占领过好几次，对吧？他也想把瑞典控制在手里，但是这个瑞典不服，瑞典认为不想接受天主教的统治，对吧？爆发战争，齐格蒙特三世率领的是波兰军队，而最终被瑞典这个卡尔九世是约翰三世弟弟，就齐格蒙特三世叔叔打败，对吧？1599年，卡尔九世获得瑞典王位，那么齐格蒙特三世继续当波兰立陶宛的国王。那齐格蒙特三世一生是穷兵黩武，发动过好多战争，包括几次占领莫斯科，对吧？我们可以讲一下这个事情。那么卡尔九世的儿子就是很著名的这个古斯塔夫二世，这个30年战争中这个风云人物，对吧？30年战争时候呢，波兰作为天主教国家是站在奥地利一边的，所以成为古斯塔夫二世进攻的目标。而齐格蒙特三世打仗不是古斯塔夫二世的对手，古斯塔夫二世是战神啊，对吧？屡被打败。但是不管怎么说，30年战争时期的波兰是历史上波兰领土面积最大的时候。1648年，30年战争刚结束，波兰统治下的乌克兰发生了大规模的起义。那么后来的俄罗斯的书上把这场起义都那个苏联的书嘛，农民起义嘛，是吧？乌克兰是农民，是吧？波兰贵族，而且民族仇加上那个，就波兰来统治乌克兰，是吧？又是民族仇恨，又是阶级仇恨，是吧？这个就是，然后把那个发动起义的那些人都当成乌克兰的英雄，这是后来苏联的这个教育啊，啊，这中国很多书都这么写的。那么起义是1651年被镇压了。接下来呢，这个瑞典和俄罗斯都越来越比波兰强大，相继入侵波兰，而波兰没有统一的组织力量。当时的这个国王约翰二世喜欢研究，有一个国王就是那个那个国王，他喜欢研究宗教，他对治国没兴趣。最后他于1668年选择退位，逃离波兰去法国当一个修道院长，国王都跑了，所以这国家怎么搞得好，是吧？然后呢，等他走了以后呢，就波兰人又选举了这个约翰三世、索贝斯，他们都没有亲戚关系，都是选举出来的。这个约翰三世，他是1674年1到1690年，他是最后一个强大的波兰国王。他1683年曾经救过维也纳，我讲过了，是吧？那么大土耳其战争中夺取了大量土耳其占领的这个乌克兰领土，对吧？啊，实际上就是波兰占领乌克兰了。好，等到约翰三世一去世，波兰贵族又选举。约翰三世的子，其实如果是波兰是个那种世袭制的君主国家，约翰三世这么强势的一个国王，把他儿子培养好，这个波兰会成为一个强国，对吧？问题是呢，他去世，波兰贵族坚决不让他儿子当国王，不能选举他儿子国，因为波兰贵族就怕那个有强势那种人，所以选举神圣罗马帝国这个萨克森选帝侯奥古斯都二世为波兰国王。这个为什么老是选外国人当国王呢？有什么道理？明白？这封建制度下有什么道理？就是说奥古斯都主要居住在萨克森，第一，萨克森当时比较有钱，
属于欧洲比较富的地方，那么他们觉得让他来做国王，他肯定会往波兰投钱，对吧？是，实际上是投钱的，是吧？接下去呢，他不来管你的，他还住在萨克森，萨克森那个首府叫德累斯顿，他住在德累斯顿，他建设他德累斯顿，不管你，不太管你波兰的事情，偶尔没事来波兰，对吧？但他波兰国王他要做的，谁抢他的王位，他要派兵来打的，对吧？这个是蛮有意思的一个事情。那么，当然奥古斯都比较有名啊，他是让萨克森的首府德累斯顿成为艺术的城市，就叫易北河畔的佛罗伦萨镇。这个如果去看那个德累斯顿的历史，可以知道这个事情，就是在奥古斯都的这个努力下，是吧？那么同时，源于此事，德累斯顿最早发现了这个瓷器制作技术，欧洲开始自己制造瓷，之前都得从中国进口，对吧？现在他们自己也发现了，当然山寨的了，总没有景德镇的好，是吧？中国运过去的瓷器还是比他们做的瓷器值钱，对吧？好，那么奥古斯都作为波兰国，他不是跟瑞典一直有仇的吗？曾经作为波兰国王，联合丹麦、俄罗斯跟瑞典打了一场大战，叫大北方战争。大北方战争是俄罗斯对瑞典是全胜，波兰对瑞典是全败，最后是俄罗斯占了最大的便宜，因为就彼得嘛，彼得一世嘛，所以我就要讲这个1700年到1721年，这是一个俄罗斯对瑞典的一个转折点，也是俄罗斯崛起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战争。因为这是彼得这样想的，彼得大帝这样想的，要使俄罗斯强大起来，必须要有出海口。那么当时俄罗斯只有北方靠近北冰洋有港口，就是那个从挪威北面绕过去那个港口是不动港啊，是不错的一个，比较小，比较偏远，对吧？非常不便，彼得一世一定要夺取波罗的海或者黑海的出口。那么夺取波罗的海出口，那么他就面临两大强敌，一个是瑞典，瑞典控制着波罗的海，黑海是土耳其。那他通过大北方战争来打败瑞典。那么战争爆发，战争一开始爆发其实是波兰跟瑞典打起来，而且波兰还拉上丹麦，对吧？开始是瑞典的这个卡尔什二世，对吧？他十五岁啊，1697年十五岁，他十八岁啊，他先击败丹麦，再打败。波兰和萨克森变成一个国家了，是吧？那萨克森公爵去做啊，萨克森选帝后去做波兰国王，所以波兰和萨克森是一个国家。打败丹麦，又打败波兰萨克森，这时候一看他们都撑不住了，彼得亲率大军入侵瑞典，于是发生这个纳尔瓦战役，是1700年11月30日，彼得率领50000大军包围了这个卡尔十二世的这个瑞典的8000军队，但是到中午的时候，卡尔发动突袭，瑞典军队轻松打败俄军。厉害点啊！这个俄罗斯损失15000，瑞典只死了600余人，啊，这个时候这场战役打完，这个瑞典不得了，是吧？好，打败俄罗斯之后，卡尔十二世，因为卡尔十二世其实对俄罗斯没太大兴趣，是吧？觉得俄罗斯是偏远的一个野蛮的地方，是吧？于是仍然把主攻方向放在了他的波兰，很快他占领了大部分波兰领土。那个波兰国王兼萨克森选帝后奥古斯都本身也没什么治国和打仗才能，就逃回了萨克森。卡尔十二世另立了一个波兰贵族为国王，那么他在那边跟波兰搞的时候呢，这个彼得回到俄罗斯以后，重新聚集力量，再率兵过来打。彼得趁机再次进攻瑞典，夺取了波罗的海沿岸的这个涅瓦河河口。这1703年这一年很重要。他夺取这个河口以后，马上在这里建立起一个圣彼得堡，就是今天的这个彼得格勒。那么这个中文的翻译啊，这个圣彼得堡，这个就是我们如果看那个原文，这个圣是 S A。堡是那个，就是那个伯格，就是那个勃兰登堡啊，什么科尼斯堡啊，都德文里面那个堡。因为当时俄罗斯是一心想着西方，所以起的城市名字呢，也是按照那个德国的起法来起的。所以呢，这个很具有那种德国意味，是吧？后来不是俄罗斯那苏联革命以后，都跟一切都要回到俄罗斯，不要用任何跟德国有关的东西。所以呢，一开始改成列宁格勒，对吧？格勒也是什么什么之城，只不过格勒是代表的是俄语的词，是吧？后来现在也不叫列宁格勒，现在又改回去，不能改成彼得堡了，又改成叫彼得格勒，是吧？今天这座城市又叫彼得格勒了，是吧？并且作为俄罗斯的新首都，同时马上建立起波罗的海舰队。其实这是彼得大帝确实实现了他的这个在波罗的海拿到一个出海口的目标。那么1708年基本平定波兰以后，卡尔十二世决定大规模进攻俄罗斯，这家伙又犯浑了。这应该是历史上第一个欧洲历史上第一个在冬天深入俄罗斯的，这不就又倒霉了吗？对吧？那么现在很多历史学家研究说，卡尔十二世为什么当时会如此深入俄罗斯，率领的军队孤军深入俄罗斯，而且是在冬天，因为他确实可能他也不知道俄罗斯是什么样的国家。
对吧？有，然后他打了这么多胜仗，他觉得俄罗斯根本不是我对手，深入俄罗斯腹地，然后很快就遇到麻烦了，进去就出不来了。彼得也知道他厉害，一开始彼得大帝是避免和他决战，绕着他走，结果他一直走到南面。为什么往南走呢？因为他冬天了嘛，开春了以后，他部队是应该没吃的，也没什么，他只能往南方去，到乌克兰那种地方去找吃的，所以他就到乌克兰这种地方去了。1709年，在乌克兰的这个波尔塔瓦会战，俄军大败疲惫的瑞典军，大量的瑞典士兵被俘，卡尔十二世只带了1000多人逃入土耳其。当时整个我们看黑海北岸、克里米亚那个地方，乌克兰南部都是土耳其的领土，对吧？好，因为俄罗斯大势瑞典，瑞典国王逃入逃到土耳其去了，是吧？使得波兰的傀儡国王被废除，奥古斯都再次回到波兰当国王，是吧？瑞典王卡尔十二在土耳其一待就是5年，请求苏丹援助，最终土耳其答应对俄罗斯发动战争。所以1710年呢，土耳其军队开始进攻俄罗斯，彼得被土耳其军队围困在这个普鲁图河，就是今天罗马尼亚和摩尔达维亚边境有一条河叫普鲁图河。彼得这个故事很有意思，彼得很多故事说彼得没办法，因为他被土耳其军队包围了嘛，他必须投降嘛，他花钱买通那个土耳其的宰相，打赢了有啥好处呢，对吧？对，当时掌权的是土耳其那个宰相，就是大维齐尔，是吧？然后呢，就是把那个之前夺取的那个黑海的那个亚速尔还给了土耳其，啊，还赔了很多钱，就是花钱买通这个土耳其宰相，然后土耳其就撤兵了。卡尔十二虽然因此安全返回了瑞典，但对土耳其没有进一步进攻俄罗斯感到非常失望。今天很多历史学家说，当初俄罗斯要是把那个彼得，因为已经彻底可以抓住彼得了，人把俄罗斯给灭了。那后来这个土耳其历史就完全，人家说嘛，就土耳其跟俄罗斯有多大仇恨，对不对？啊，那土耳其那个俄罗斯的历史就完全就没有俄罗斯这国家了，对吧？那么当时就是这个历史不可假设，对吧？好，彼得虽然被土耳其打败，但是回到圣彼得堡以后，依然向俄罗斯百姓宣称自己获得了大胜。这个我以前看书的，就是彼得大帝回到了这个俄罗斯以后，他明明打败了，赔款割地，是吧？当时大家消息也比较闭塞，特别是俄罗斯这种地方，大家文化程度也比较低了。他回到圣彼得堡又举行凯旋仪式，打赢土耳其了，还抓几个土耳其俘虏在前面游行的时候，在放在前面，对吧？啊，这是当时人都这样，对吧？好，卡尔十二回到瑞典，东山再起，因为这家伙也真是有病啊！因为在东面被俄罗斯夺取领土，所以他进攻挪威。他想通过挪威补偿他在东面领土，以挽回损失。1718年战死，他是死在一个战壕里的，当时才36岁。啊，那么卡尔十二的妹妹这个埃莉诺娜继位，无法抵抗俄罗斯以及周边各国的进攻，瑞典国内发生政变，埃莉诺娜退位。但是她的丈夫呢是神圣罗马帝国黑森伯爵，就是明白这说，他当时这个欧洲这些国家结婚，对吧？这个费雷德里克继位，那么1721年在割让大量领土给俄罗斯以后呢，双方签署合约，大北方战争结束。那么这场战争的一个标志就是俄罗斯衰落，啊，就瑞典的衰落，俄罗斯突然就崛起。在这之前，西方国家你看，我们没看到俄罗斯参与过欧洲的任何多少事情。很早以前，就基辅公国的时候，基辅大公有个女儿，公主是嫁到法国去了。法国那个菲利几世是那个菲利几世，是那个。是那个基辅大公的那个孩子，基辅大公的他妈妈是来自于基辅的。那之后后来这个整个那个罗斯地区被蒙古人占领以后，这好像就是个蒙古圈子里的这个亚洲圈子里的国家，现在他又回到欧洲这个圈子，对吧？好，那彼得大帝呢，一方面打败瑞典，另一方面彼得也对俄罗斯进行了大量改革，削弱封建贵族，完成了这个俄罗斯中央集权。那么1725年彼得去世了，由于他的皇后啊是出身是这个立陶宛农民，这个皇后怎么回事？他是那个军队跟那个瑞典打的时候路过立陶宛的地方，他们抓来的那个俘虏农奴，然后这女孩子很漂亮，就被彼得看上了，就让她做皇后了。所以这个人没有背景呢，据说当时就是有这么一个说法，就是彼得说，这皇后也对彼得，如果你一死，我完全没有地位，很快他们会把我给废了，对吧？我的反正就是也没什么地位，对吧？所以当时就是在彼得死之前立下了一个遗嘱，皇后继承沙皇的皇位，开启了一个世界上一个很怪的传统，像别的国家没有的，别的国家只有什么皇后做太上皇太后什么，对吧？摄政是有的，他是明确让皇后成为沙皇女沙皇，俄罗斯好几次，对吧？以至于这个
就一句后来这个叶卡琳娜是发动正面把老公给杀了，老公想按照俄罗斯的规矩，老公杀了皇老婆可以当沙皇了。那么他这个就是叶卡捷琳娜一世，叶卡捷琳娜这个我们翻译俄文是，这如果是英文或者别的文，因为他们西方文字都通的嘛，这其实凯瑟琳，这是凯瑟琳的意思，对吧？一个儿子叫阿列克谢，彼得一世就一个儿子长大成年的。这阿列克谢最后不知道什么事情是被彼得一世给杀掉的。彼得一世老年的时候啊，他们说这人啊，已经这彼得大帝虽然啊以前也立下丰功，但他变成年纪大了以后啊，这人就像神经病一样了。很多电视里面、电影院有这个，就是疯子，发起疯来，只有他的皇后能够安慰住他，把他稳下来，你别发疯了，别发疯了。最后把他儿子给杀，把他儿子活活打死。其实就他儿子可以继承皇位，是吧？把他儿子给搞死，然后让皇后继位，是吧？好，彼得一世去世，俄罗斯虽然已经是强国，却为争夺皇位发生了大量内部斗争。那么叶卡捷琳娜二世在位仅两年后去世，那孙子彼得二世继位。这个彼得二世就是那个大儿子那个儿子，就是那个阿列克谢的儿子，是吧？那么这个彼得二世在位就两年就死了，也没有后代。结果彼得大帝的哥哥不是那个傻子伊凡五世吗？他有个女儿叫安娜，成为沙皇。于是出现彼得一世与伊凡一世的争夺。1740年安娜去世以后呢，伊凡五世的安娜，他死之前立那个伊凡五世的女儿的女儿的儿子，也就是两个月大的伊凡六世即位。那么这时候彼得在世还有一个女儿叫伊丽莎白，发动政变夺取王位，囚禁了这个伊凡六世全家。那么就讲这伊丽莎白女王，她是1741年到1762年才在位20来年，彼得一世女儿之一。1740年的安娜去世以后呢，伊凡五世的女儿的女儿的儿子，两个月大的这个伊凡六世即位。他的爸爸是德国的这个布伦瑞克公爵之子，德国不是好多这个公爵伯爵吗？乱七八糟的，这布伦瑞克也不是什么强国，对吧？好，1741年这个伊丽莎白发动政变以后呢，把伊凡六世全家全部就囚禁起来。那么伊丽莎白他不想杀任何贵族，哎，这个也更讨厌，这个有好多电影讲这个事情很恶心的。他不杀任何贵族，但是又怕伊凡六世抢夺他的王位，于是将不足一岁的伊凡六世单独囚禁，有保姆提供饮食，但是不让他听到任何人类的语言。这伊凡六世一直长到很大很大了，长到几十岁了，没有听见过人的声音，啊，人讲话声音，他有规定不允许他听到人讲话的声音，对吧？那么伊凡六世的父母则被囚禁在一个遥远的一个北方的根本就是荒无人烟的一个修道院里，有几个修道院里面有几个那个修士管他们，不让他们走，对吧？那么他们也无法与其他人接触。那么夫妻后来就一男一女住在那个地方嘛，根本就是很苦的一个地方，也没什么吃的，对吧？夫妻后来又生下过几个孩子，因为被囚禁的生活，他们的孩子甚至不会说话。你说那这种宫廷政变可怜到什么程度？你想想看，是吧？最后全部死于囚禁地。伊凡六世后来是被叶卡捷琳娜二世给杀掉的，反正就是。不过在治国和外交上的伊丽莎白确实比较有能力的。那么俄罗斯重新以一个强国出现在欧洲舞台上。那么后来那个伊丽莎白就是这个伊丽莎白女沙皇，就是那个谁的死对，就是那个普鲁士那个腓特烈大帝的死对头。对，那么关于俄罗斯的崛起就讲到这里。那么下次要讲七年战争的时候再讲这个伊丽莎白女沙皇。那么接下去就讲那个啊德国普鲁士。那么今天这个可能内容有点多，那么我一般讲的是我要讲啊每一个时代我都要讲那个时代最优秀的那些人物，对吧？所以那特地介绍一下那个时代，那德国出现了一个一流人物叫莱布尼茨，对吧？他是1646年到1716年，就三千战争以后的，对吧？莱布尼茨他如果说他什么家族，又是哲学家，又是数学家，又是物理学家，又是啊历史学家等等，还是语言学家。我们今天搞计算机的还知道他是信息学家，对吧？啊，很多的我们今天讲到那些计算机的那些算法，其实可以追溯到莱布尼兹的思想上。那么从哲学上来说呢，他是继笛卡尔、斯宾诺莎之后呢，又是一代大思想家。那数学上，他最有名的是与牛顿差不多同时发明了微积分。那么这一点很重要，就是说牛顿和莱布尼兹他们在生前开始就在吵，首先互相指责对方。因为微积分他们一旦发布以后，他们都发现对方也发布了微积分，是吧？然后牛顿说莱布尼茨抄袭我的，其实他们两个是有书信往来的，所以牛顿说你抄我的，你剽窃了我的成果。莱布尼茨说你牛顿你剽窃我的。然后呢
等他们两个死后以后，英国的那个文人墨客跟那个德国的那些文人又继续吵，互相吵，互相吵，吵了好多年以后，现在大家认为他们两个是独立发明了微积分，是吧？而且我以后讲这个科学发展，就微积分的发明，其实，在那个时候不是牛顿，不是莱布尼茨也该发明了，各种情况造成了这种作为一种数学手段必然会出现的，对吧？好，那么。关于科学关于哲学这些东西呢，我下次我以后会重新整理一个系列详细介绍这些人，所以这里就简单讲一讲，好吧。那么另外一点，就德国那个时代出现了一个人类文明史上比较重要的一个事情，就是德国古典音乐开始兴起了。那么我在讲这个系列的时候，基本上没有提到比如古希腊的音乐啊或者中世纪的音乐，我没怎么讲，对吧，也没讲过欧洲的音乐，但是我现在就是稍微讲一下啊。虽然文艺复兴以来欧洲的音乐从意大利到法国都已经达到了很繁荣的程度，但是当德国古典音乐兴起以后呢，使所有以前的音乐都显得很黯然失色。实际上我们今天一般的人懂，我一般的人也是讲懂点音乐的人啊，真还不会注意到在德国古典音乐以前的音乐，除非你是考古的，你专门研究的，对吧？我以前讲过路易十四手下有个很厉害的音乐家叫吕历，对不对？吕历就是个大音乐家，但是我们今天虽然吕历有很多乐谱留在今天，今天我们有些乐队还故意演奏一些吕历的音乐，对吧？但是确实也没有在社会，没有，只能作为考古或者研究，没有在社会上有很大的影响，不是我们现在听的那些音乐，对吧？那么真正的我们只能说德国古典音乐兴起以后，那么以前的音乐都黯然失色了，只能这样说，对吧？当然文艺我以前就是专门讲过那个音乐系列的讲座上有，是吧？所以有兴趣的话可以去听那个讲座，讲得更详细。那么我今天就稍微讲一讲。那文艺复兴时期呢，欧洲音乐取得了两项我认为这不是外面书上讲，是我觉得是两项最最重要的成就。一个就是十二平均律的确立，一个是多声部音乐的确立。那么什么叫十二平均律，对吧？这个音声音分两种音乐那个声音叫乐音，还有一种叫噪音，噪音就是乱七八糟声音叫噪音，不能组成音乐的。乐音到底有多少种？世界上各个民族都知道，很大多数的国家，中国古代都知道有十二个音。中国是我们讲五音不全，工商角徵羽五个音，是吧？那是五个是大的音，还实际上中国古代人都知道是十二个音，西方古代也知道是十二个音，所以就西方人我们现在用乐谱都是西方的乐谱，是吧？哆来咪发嗦拉西哆七个音，然后呢再加上五个半音组成十二个音，这十二个音无论是西方文明还是东方文明都知道了。关于这十二个音，关于现在有个问题，假如说我写一个乐谱，我一个符号代表一个音的话，那么这个古代人写这个音，我怎么知道他这个音到底是什么频率的呢？在十二平均律确立以前没有办法保存，就是拿到乐谱也看不懂，我们今天人看不懂，无法知道，想无法精确的还原出它原先的那个音乐。像我们今天比如中国拿出就是考古发现唐朝的乐谱你很难，你现在恢复出来，你说这就是它的当初这个乐调吗？很难说，因为没有这个十二平均律的确立。那所以说刚才我已经说了，就是我这个课还是稍微把这个十二平均律是怎么回事稍微讲一下，是吧？所以我这个还是把白板放出来，能看到吧？首先呢我们平时大家就是说我们一般有点文化的人都学音乐课都学过，是吧？哆瑞咪发嗦拉西哆，对吧？就是上面加一点，是吧？代表上面一个音，下面加一点代表下面一个音，对吧？这就是一个七音阶，那中国古代是五音阶，是工商角徵羽，对吧？那么然后呢，三和四之间没有半音的，也就是说这里面有一个我叫做升一，或者叫做降二，降瑞也可以，对吧？那么这里有一个升瑞，这个有个升八，这个升拉，这中间又没有半音的，对吧？这样你数数有几个音呢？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十二个音，对不对？然后再往上就是哆了，对吧？就是上一个音程了，对吧？那么哆来咪发嗦拉西哆，这叫唱名。
这个不代表固定的频率，能看见吧？这个啊，能看见。那么西方的音乐理论里面还有一个叫音鸣，音鸣它也是这样分的 ，A、B、C。一撇也是七个。那么我们通常的啊，一般的从入门的音乐是 C 大调， C 大调是以 C 为哆，那很明白了吧？然后呢，这就意味着 E 和 F 中间是没有半音的，这个 B 和 C 之间也没有半音，对吧？那么十二平均律是解决了这样一个问题，就是说第十明确了知道这个 A 和这个 A 之间的关系是个平方，中间以一个对数曲线，可以看数学公式的，我以前推导过这公式的是吧。那么今天国际上有个规范，就是这个 A 是440赫兹，这个 A 是880赫兹，中间每个音是十二平均律啊，十二个音啊，就包括升 C、升 D、升 F、升 G， 还有这个升 A 对吧？十二个音以这个不是平均的划分，而是以一个对数的一个比例来区分，大家可以去有兴趣网上去找那个数学公式。那么由于知道了这么一个规律，西方人从那个时候开始写五线谱，每一个音代表什么频率我们都知道了，所以我们虽然从节奏啊，从情绪啊，从感情上可能每个演奏家可能演奏出来不同，但是音乐本身曲调是知道了。那么这就是从文艺复兴以后确立的，一六几年西方这个一个重大的一个可以说是音乐上或者科学上一个成就。世界上没有一个民族确立，那么实际上那么这个要说起，我再说，不是没有民族，中国明朝的时候有一个人叫是明朝的王爷，一个王，他在一本书里面最早把十二平均律的这个十二个频率写了出来，算了出来。所以中国其实比西方更早，比他早了几十年，把这个几个数字给算出来了。但是他写的那本书没有啥影响，在中国的无论是科学界、音乐界，大家没人重视，没人影响，也没有成为中国的一个音乐的一个由于他什么奠定了这个基础啊，中国后来的音乐获得怎么样的发展，没有啊。中国一直到我们今天讲，比如中国民族音乐，好像是中国自己的音乐是吧？民族音乐用的理论，全是西方来的啊，只不过是带有中国特色的。我们说在通俗也是带有中国特色的西方音乐，中国自己的民族音乐，其实中国就怎么说呢？以前高尔松讲的也挺对的，这个汉族是没有音乐的，是吧？这个讲的这么。就中国音乐也地位也不是很重要，对吧？音乐家也没什么地位，什么瞎子阿炳是要饭的，对吧？好，稍微说一点，稍微介绍一下。有兴趣看我以前那个关于音乐的这个讲座，或者去找网上去找十二平均律怎么算。那么西方在文艺复兴的时候把这个十二平均律给算出来，这意味着西方可以严格的记下他们的乐谱。换句话说，从那时候开始，西方人的乐谱我们就可以那些音乐就可以流传下来。那么我可以告诉大家，如果你要说中国是怎么样，中国实际上到1900年就在接受西方那个文明以前，甚至到1900几年、1910几年，中国大多数民间音乐家使用的乐谱叫工尺谱，工人的工，尺一把尺的尺，这是因为中国自己发明了一套符号系统，就看上去像工像尺一样的，可以用字写的。工尺谱完全是没有严格定义的，上海的民间音乐家可以这么写，北京的民间音乐家可以那么写，
比如说你广州的一个民间的音乐家写了一部公尺谱拿给北京的一个艺人，他是没法演奏的，他得等让你广州的人来，然后顺便给我讲一遍这个怎么演奏才行。那个公尺谱纯粹是为了帮助记忆的，所以这也是导致我们中国的音乐，其实我们现在很强，我们听西方音乐一六几年的音乐我们就都能听到，或者再早的音乐我们拿到五线谱我们才恢复出来，对吧？但中国的音乐呢，你们现在有听到只有民间音乐，民间音乐为什么能流传下来，是因为大家嘴巴在唱这个音乐，对吧？各种古代的旋律，但是有哪个音乐家，明朝的一个音乐家写了一大本乐谱书，你现在知道他什么音乐吗？没法知道，只有等考古学家去研究啊，推测出来大概是这个音乐，对吧？啊，就这个道理。一个是十二平均律代表着这个音乐乐谱可以明确的记载了，对吧？还有一个就是多声部音乐，这又是西方那个音乐的一大成就。世界上很少有国家，那个大多数国家没有多声部音乐，中国那一个人多声部什么意思，就同时发几个音啊，这个讲起来很简单，是吧？我一个人唱歌就只有我只有一个喉咙，所以是单声部的，两个人一起唱是两，这不还是不叫多声部音乐。多声部音乐它这两个音乐有两个音乐要配合的。那么在文艺复兴以及后来巴洛克时代，西方主要叫辅调音乐。辅调音乐它的特点是几首曲子，几首一样的或者不一样的曲子，如果一样的曲子它岔开几个小节同时演奏，如果你仔细耳朵去听，可以听出好多好几个那个曲子在里面，对吧？那个什么那个哈利路亚那个子听，或者巴赫那些乐都这样。和声是什么意思？和声那莫扎特贝多芬那个时代，包括我们今天的音乐用的都是和声。和声就是说当你听音乐的时候啊， 你们自己耳朵去听，就是说真正的悦耳的声音不是单一的一个哆或者瑞安式，而哆咪嗦放在一起同时发出来，就钢琴几个键同时按下去，然后这怎么按怎么同时发出来，这是有讲究的，有道理的。当然我不是专业的音乐家，是吧？专业音乐家是研究这个的，不是说随便几个音同时按下去就能发出和声的，他们都有他们的一套规则，一套包括辅调也是，他们有一套他们的这个学问在里面，对吧？好，那么今天我们世界各国的音乐实际上仍然是完全使用文艺复兴以来确立的这个十二平均律和多声部的音乐体系，包括我们中国的音乐，对吧？所以说很多人不还是，我以前讲的，我们今天中华文明实际上是一个带着中国传统特色的西方文明，而不是以前的中华文明，完全音乐也是这么回事。就是我们今天所听到的所谓的中国音乐也是带着中国特色的，你说不能叫西方音乐吧，就是这套音乐带着中国特色而已，对吧？啊，这样说。那么意大利有一个比较有名的音乐，也是最早的一个音乐，就我们今天还能听到他的音乐的，就是那个安东尼奥·维瓦尔第，对吧？有一个著名的小提琴协奏曲《四季》，相当的好听。前两天我在路过一个商场的时候，这个商场大概在搞什么促销活动，门口一大堆女孩子，我一听在拉《四季》，对吧？啊，我一听就说，这一般人可能不知道，我是一听就知道了，对吧？那么就介绍几个，因为我既然讲德国古典音乐嘛，介绍几个德国音乐家。比如说最早的叫约翰帕赫贝尔，他的是1653年到1706年，有一首最最有名的音乐叫《迪大调卡农》，我们今天就简称为卡农了。我们今天外面一说卡农，就是这首音乐，大家网上自己没听过的人自己去找，一找你一听就知道这首音乐，你经常能听到，对吧？它是创作于1680年，这是今天仍然流行的、可以到处听到的、有明确作者、有明确乐谱这个不叫刻录叫记录的音乐。是吧？好，那中国1681年，大家还知道有什么音乐吗？完全没法知道，是吧？好，那么接下去就是这个亨德尔和巴赫，我稍微介绍一下。一般把亨德尔和巴赫视为德国古典音乐最早的两位巨匠，那么一般通俗的音乐史呢，也把这两个人是列在最前，是吧？这个亨德尔是1685年出生在这个德国的萨克森了。那么1702年17岁的这个他创作了两部歌剧。1705年他游学意大利，然后又回到德国，成为汉诺威宫廷的乐长。那么1701年呢，他向汉诺威公爵请假去英国，受到英国女王这个安妮的重用。我讲过了吧，威廉三世当上英国国王了。威廉三世和他的老婆玛丽同时为英国国王，对吧？然后威廉三世和玛丽是没有孩子，等他们死了以后是那个玛丽的妹妹那个安妮做国王，是吧？受到安妮重用，所以他就请假不回汉诺威了。结果没过几年这个安妮死了，
我讲过了吧，英国又把那个汉诺威公爵请来当英国国王了，是吧？啊，所以据说这个，据说这个亨德很害怕，我当初就逃离汉诺威跑到英国，结果现在没想到这个汉诺威的这个公爵也跑来做英国国王了，是吧？但是呢，这个人家公爵是很有气量的，是吧？根本就原谅这个亨德尔，然后继续重用亨德尔。那么此后，亨德尔一直作为英国皇家这个音乐家，直到他去世。介绍几部音乐，对吧？大家。啊，我介绍完了，你们可以网上去找这种音乐的，想问我要也有，我有，我没有亨德尔全集，我巴赫全集我有，大都贝多芬全集我都有，是吧？大型室外乐、水上音乐、皇家焰火，是吧？歌剧《李的耳朵》里面有一首著名的歌叫《让我痛哭吧》啊，这首歌如果你听原曲的话比较慢，但是外面改编的曲子很多很多，看过很多，包括电影里面有的时候就有这种曲子，对吧？啊，清唱剧《弥赛亚》这个其中那段哈利路亚可是大大的有名，对吧？还有清唱剧《所罗门》，其中有一段名曲叫《诗邦女王驾到》，啊，这段也很有名，是吧？如果你们去看伦敦奥运会，这个英国女王出场的时候放的就是这段音乐，啊。好，我讲讲亨德尔的影响。虽然亨德尔长期定居英国，却没有使得英国的音乐有较大的发展，反而还是对德国的古典音乐产生了巨大的影响。那么今天英国王室仍然以亨德尔为荣，王室重要典礼是仍然会演奏亨德尔的音乐，比如说伦敦奥运会女王出场了，演奏的是亨德尔的音乐，对吧？还有那种，反正你们看那些电影，很多电影里面女王一出场，就背景音乐就是亨德尔的，要么是水上音乐，要么是皇家焰火，啊，对，这包括什么女王过生日了，那就2012年女王多少岁大寿的时候，又演奏了这个皇家焰火，啊，不是六十大寿，而是女王在位60年的那个庆典，把这个皇家焰火作为大型的室外音乐，因为这个音乐是铜管音乐，就在室外演奏的，声音非常洪亮的，对吧？好，那么接下去就讲讲这个重要的人物叫巴赫。哎呀，巴赫这个，我是越听巴赫越觉得这个巴赫实在是太厉害。巴赫的音乐呢是属于越听越有味道，不是百听不厌，就是不断听。一开始听第一遍可能没什么感觉，后来会越来越有感觉，对吧？属于这种音乐。那么巴赫家族是图林根地区的这个音乐世家，那么1685年出生在他生在图林根的这个埃森纳赫，他10岁时父母就双亡了，然后依靠长兄生活。那么青年时代巴赫呢就已经是当地著名的管风琴演奏家。1703年到1708年呢，也就是18岁到23岁的巴赫呢，生活很不稳定，跳槽好多次。那么我们看啊，今天留下一份很著名的史料，是巴赫亲笔写的辞职信。他去了一个小城市应聘当那个小城市里面的什么音乐总指挥吧，教堂里面音乐总指挥吧。然后他干了一年，他辞职了。这封信啊，赫有名。他里面写了一段为什么辞职的原因。他的意思就是你们这个地方太落后，太小了，这个音乐。我18岁到23岁在这之间啊，这个20岁的小伙子写的，我要创作的是。可以荣耀上帝的伟大作品，你们这个地方太小，容不下我的。巴赫亲手写了这么一封辞职信，你可以看一个年轻人的理想。我们今天有很多音乐家、作曲家，对吧？就想着怎么赚钱，没有想过我要创作一部可以名垂青史的这个伟大的音乐作品。巴赫可是就有这种想法，对吧？那么1708年到1711年10年时间，巴赫是应聘在魏玛，成为魏玛的宫廷乐师。那么这段时间其实巴赫过得不太开心，因为魏玛这个地方音乐家的地位比较低，只不过魏玛这个城市属于当时德国一个比较大城市，巴赫在那里能接触到各种的音乐家，能接触到各种最先进的这种动物知识，对吧？但是本身他不是很开心，也没有得到谁的重视。然后呢，这时候他碰到了一个德国不是好多小贵族嘛，他碰到了一个科腾公爵，反正一个贵族，科腾一个贵族。科腾贵族20几岁，特别欣赏巴赫，说你在魏玛干得不开心，你来我科腾吧，我养你，对吧？那巴赫就提辞职信了，就这个魏玛的这个公爵大怒，啊，居然想跳槽，就把巴赫抓起来关在牢里，对吧？我关了2个月，然后科腾公爵在那边说好话，哎呀，他在你这里也不开心，你就放他出来也没关系，对吧？一个音乐家嘛，你管他去了，对吧？好了，后来这个魏玛就把巴赫给放了，于是呢。他在科腾就住了5-6年时间，这5-6年是巴赫的这个音乐创作的一个比较高的一个巅峰嘛。因为首先科腾有一个小乐队供他指挥，对吧？这帮人科特公爵自己也喜欢音乐，然后这帮人在那边是自娱自乐，对吧？写了很多，包括比较有名的什么勃兰登堡协奏曲都是那时候写的。
然后很多人在科腾空间结婚了，结婚来了个女老板是吧？来了个女的，这个女的不喜欢音乐，也不喜欢巴赫。巴赫一看我在科腾待不下去了，又去跳槽。最后，一七二三年巴赫就来到莱比锡，然后一直是最后后半生都生活在莱比锡，一直在莱比锡去世的。那么与一生享受着英国王室的照顾的亨德尔不同，巴赫的一生是充满的这个艰难困苦。而且巴赫的一生都面对着亲人死亡，他十岁时他是父母双亡，我以前讲过，第一任妻子是1720年病故，生了七个孩子，四个活到成年，第二任妻子是生了13个孩子，六个活到成年。所以巴赫的人生啊，我看每2年死一个亲人，我们上次说过死一个直系亲属，所以巴赫这个我想他人生是应该是大概是挺悲哀的啊。所以是，但是我们听到巴赫很多愉快的音乐里面好像听不出这种悲哀的，但是巴赫的很多音乐相当的有深度，也是有一点道理的，对吧？巴赫本人性格孤傲，自由散漫，一生多数时间与当时的听众与雇主关系不佳，这是一个特点。艺术家嘛，都有对吧？都有个性，对吧？那么巴赫生前名气并不小呢，在死后的几十年里，巴赫的音乐在专业人员圈子里相当有名，但是社会大众对巴赫是比较了解比较少的。从19世纪开始，浪漫主义音乐时代，巴赫被重新发现。一个主要的原因也是德国那个民族运动兴起，在寻找我们德国民族历史上的这些伟大人物，把那个巴赫给找出来了，对吧？那么1829年，巴赫去世84年以后呢，由门德尔松指挥重新上演了这个《马太受难曲》，获得了巨大的成功，成为当时欧洲文化界的一件大事。此后的大量的巴赫作品呢，被重新发现。那么到19世纪后半叶呢，巴赫已经被视为人类文明史上这个顶级的文化人物之一了，对吧？这个介绍一下巴赫。那巴赫的音乐，那么我以前那个讲那个音乐的时候，会把很多音乐拿出来给大家听一遍。那么今天也不是讲音乐，主要是讲历史了，对吧？你稍微讲一下，比如说早期的音乐，管风琴曲、D小调、托卡塔与赋格，这大大的有名，对吧？好，那么在科腾时期是巴赫器乐创作的黄金时期，他写了《勃兰登堡协奏曲》6首，对吧？写了四部乐队初期，其中有一部乐队说这个极限上有那套也是比较有名。就我说的这些啊，你可以去网上去查去听，极限上相当好听，对吧？巴赫还有很多器乐作品啊，2部小提琴协奏曲，1部双小提啊，这些作品都不得了的好啊，这种东西可以反复听不知道多少遍，真的。大键琴是怎么说呢？有人说古钢琴，就是不是现在的钢琴，类似于钢琴的一种琴，对吧？大键琴几首，就是 BWV 1052是相当的震撼，是吧？以前给大家听过，是吧？它还有大量的长笛奏鸣曲、无伴奏小提琴曲、无伴奏大提琴曲，以及著名的这个平均律钢琴曲。平均律钢琴曲是，其实就针对那个12平均律，每一个调性写一首钢琴曲，然后它作为教材用的，是吧？好，另外呢，它存世200多部康塔塔。那么顺便给大家介绍一下，科普一下这个知识。康塔塔与索纳塔，那么在西方文字里面，这个康塔塔这么写，索纳塔这么写，这两个词是相对的。康塔塔是指人带有人唱歌的这个音乐，索纳塔是纯粹的器乐，就是没有人唱歌的。那索纳塔中文常常译作奏鸣曲，所以我们在康塔塔这个词就没有译名了，就是康塔塔。我们今天就管它，因为巴赫那个时代创作了很多康塔塔，后来人家就算写声乐作品，它也不叫康塔塔，对吧？但是索纳塔可多了去了，这贝多芬啊、莫扎特写过大量的奏鸣曲，对吧？那当然，今天北京现在有辆汽车也叫索纳塔，就是写的比较有文化的样子，对吧？写的比较艺术性，是吧？好，那到了莱比锡时期，巴赫的后半生写下了很多篇幅巨大、宏伟，这些可是宏伟的作品，不是简单的小。这些音乐你要是没有点音乐基础，别去听。但是你有音乐基础，你会知道这些音乐是什么含义，对吧？这个《马太受难曲》、《约翰受难曲》，其实巴赫写过4部受难曲。那么只有2部我们今天找到了，还有2部再也没找失传了。那马太受难曲这样的音乐是，这个是前后演奏一遍3个多小时规模相当庞大。哥德堡变奏曲那边全部演奏一遍要8-90分钟哥德堡，那么哥德堡变奏曲相当好听啊，大家注意啊。这么马太受难曲就要你看你怎么去理解了，对吧？因为这是篇幅宏大的音乐，是吧？这个 B 小调弥撒曲，这可不得了，这我先讲过，这是音乐史上巅峰级的作品。一部是这个巴赫的这个 B 小调弥撒曲，一部是那个贝多芬的庄严弥撒曲。这两部作品这是不能说前无古人后无来者吧，就只能说后面也有很多音乐家也写出这种
非常宏大的，就是场面极其宏大的音乐也有，也有。但是毕竟这两部音乐还是放在那里，对吧？还是有音乐的风险。那巴赫虽然生前他名气不是很强，但是也有点名气，对吧？1747年，腓特烈大帝在波茨坦的无忧宫是召见了巴赫。事后呢，作为感谢巴赫啊、感谢腓特烈大帝，他写了一篇这个音乐的奉献，奉献给腓特烈大帝，是吧？这个故事要讲一下。然后还有赋格的艺术，这个呢没什么好听的，这个是一个怎么说，教材性质的，有点那种深奥的这种，属于教材的演示这个赋格技巧的一种音乐作品。那么像这种 B 小调弥撒曲这种音乐啊，这种可以达到一个境界的，听这种音乐真的真的可以达到一种啊，这个我觉得这个基督教这个形象完全，我以前讲过米开朗基罗、拉斐尔这些人，对吧？为罗马啊，我教堂那些什么西斯廷教堂做的那些画，对吧？再看看巴赫这音乐，这个基督教这个形象是被他们所改变的啊，让我们知道这个基督教是我们现在理解的，看上去基督教都是这些形象啊。好，那么就稍微介绍一下啊。好，那么今天要讲俄罗斯和普鲁士的兴起，所以要啊，下面的主题就普鲁士了，对吧？啊，今天时间也是，讲吧，反正就快点讲掉了。那么首先要介绍这个条顿骑士团，这我在讲中世纪的时候讲过，条顿骑士团是十字军的时代。1198年，条顿骑士团成立于巴勒斯坦的阿卡，他的是宣誓效忠罗马教皇的。为什么叫条顿骑士团？因为他们是招募日耳曼人，对吧？所以他招募日耳曼人发动进行十字军远征，就是在巴勒斯坦、叙利亚那些地方打仗的，对吧？所以叫条顿骑士团。那么神圣罗马帝国赠予他们大量城堡以及各种特权。那么到13世纪的时候，在今天德国东部和波兰北部呢，生活着叫古普鲁士人。这古普鲁士人其实是他们的语言是一种北欧语言，这种人已经不存在了啊。人族DNA 应该是留了下来，对吧？那普鲁士人他们是不信基督教的，那么对那个基督教国家来说是蛮族，所以普鲁士的作为蛮族经常骚扰那个波兰王国，对吧？那么1226年，有一个波兰王子叫康拉达公爵，他的领土呢受到古普鲁士人的骚扰。康拉达公爵本人就是条顿骑士团成员，于是呢他请来了这个条顿骑士团对进行北方十字军远征，攻打古普鲁士人，从此开始了100年的这个条顿骑士团征服普鲁士的运动。那么到14世纪的时候，整个普鲁士都被条顿骑士团给征服了。那么古普鲁士人也信仰了基督教，并且融入了这个日耳曼人之中。所以你要看这个，其实普鲁士这块地方是波兰里面的一块飞地，但是因为是条顿骑士团进去的，所以这块地方的人讲的是德语，而不是波兰人的语言，对吧？那么不过普鲁士地名是保留了下来，对吧？历史上波兰曾经把普鲁士划分为东普鲁士、西普鲁士和南普鲁士三块。好，那么条顿骑士团占领的普鲁士地区名义上是属于波兰王国的，普鲁士成为波兰的省份，但是民族和语言都是条顿骑士团的这个德国人的，因此与波兰国家也常有冲突。经过几次冲突以后呢，这个打过几仗的，就是这个其实波兰嘛，相当于波兰内战嘛，波兰下面公爵伯爵打仗打得多了，是吧？那么经过几次冲突以后呢，条顿骑士团只保留下了东普鲁士，南普鲁士和西普鲁士都归入了波兰直接统治。那么骑士团是要宣誓效忠这个波兰国王的，啊。到1512年，这个勃兰登堡的这个阿尔布雷希特当选条顿骑士团团长，他同时也是波兰国王的外甥。那因为德国宗教改革开始嘛，阿尔布雷希特宣布脱离罗马教皇，也宣布骑士团的结束，普鲁士地区成立普鲁士公国，阿尔布雷希特自任第一任普鲁士公爵。啊，那么，那这其实他是得到波兰国王承认，这幅画今天也波兰人很欣赏这幅画，对吧？就波兰国王将普鲁士这个授予这个阿尔布希列特，封他为，就是普鲁士这个阿尔布希列特跪在波兰国王面前嘛。那好，那么1618年开始，那么神圣罗马帝国的这个勃兰登堡选帝后，同时又兼任普鲁士公爵，这个能理解吧？这西方国家这种事情太多了，是吧？正好什么原因，反正他各种结婚啊，反正就这种啊。由此普鲁士和勃兰登堡在同一个君王统治之下，既是波兰王国下面的普鲁士公国，又是神圣罗马帝国下面的勃兰登堡选帝侯，这样就形成了这个近代普鲁士国家。当然这位条顿骑士团是这个阿尔布雷希特脱离罗马教皇之时呢，条顿骑士团另有人另立团长，继续效忠于罗马教皇，继续保持这个条顿骑士团至今，今天也有啊，今天是个公益组织了，宗教性公宗教的公益组织。好，那么1618年30年战争的时候，那么我们要注意，这个勃兰登堡跟东普鲁士是不连在一起的，两块分开的地方，不过有同样一个君主。
勃兰登堡的首府，它的首都是柏林，那个东普鲁士的首府是柯尼斯堡，就是今天的加里宁格勒，被苏联给占了，加里宁格勒，对吧？好，那么三十年战争时候呢，勃兰登堡是神圣罗马帝国境内的一个弱国，完全无法抵抗这个瑞典的古斯塔夫二世或者华伦斯坦，成为双方激烈交战地方之一。1648年战争结束时，同德意志北方其他地方一样，这个地方人口也被他们打少了，对吧？但是东普鲁士是属于波兰的，那么当然也波兰也参与三十年战争，也跟古斯塔夫打过，对吧？受到三十年战争影响相对较少，因为两块地方同属于同一个君主。战后呢，东普鲁士能够反过来支援勃兰登堡。那么到1640年，这个有个叫腓特烈威廉继位，成为神圣罗马帝国的这个勃兰登堡选帝侯和波兰王国的这个普鲁士公爵，等于从他开始，那么让这个普鲁士开始慢慢强盛起来了。就要介绍这个腓特烈威廉这个人，他是1640年到1688年在位。那么他小的时候，因为三十年战争嘛，这勃兰登堡一片混乱嘛，对吧？他也在勃兰登堡，他的父母就把他送到荷兰去了，住在这个奥伦治家里，奥伦治王室的家里，所以他跟奥伦治家族关系很好，所以他回到普鲁士以后，使得后来普鲁士在政治上经常与荷兰同盟，也是这个道理。那么1640年他回到普鲁士继位，那么到1646年的时候，就过了六年，他与荷兰当时这个奥伦治亲王亨利的女儿结婚，知道吧？啊，一直到1648年三十年战争结束，他返回柏林，开始自己的这个强国之路，是吧？一方面调顿骑士团的严明的纪律传统，加上威廉自己的努力，啊，这在当时荷兰、法国、瑞典、波兰啊这些大国之间啊，他那个普鲁士还求得生存嘛，啊，并且建立起了一支专业化的这个军队。1672年，路易十四发动法荷战争，对吧？那普鲁士他跟奥伦治王室是亲戚嘛，就当然站在荷兰一边了。荷兰给他一大笔钱，让他派遣20000军队进入帮助荷兰，就进入荷兰。那这个也有道理，因为荷兰是小国，他没有陆军啊，陆军或者陆军比较弱啊。当然希望荷兰其实不光从普鲁士，荷兰当时主要的陆军就是从德国那边花钱买人，对吧？其实就这么回事。这样一来呢，这个导致路易十四与瑞典结盟，瑞典军队在1675年进入普鲁士，这个在这个费尔贝林战役中，普鲁士打退瑞典大军，这是普鲁士历史上一个转折点。瑞典那段时候瑞典是不行的，后来又被俄罗斯打败了，对吧？所以你要看后来那个彼得跟那个，你看啊，这是1675年，1700年彼得跟瑞典打的时候，普鲁士也是站在那个彼得俄罗斯一边的，啊，大家跟瑞典都是有仇的啊。好。那么我讲过，这个1672年是荷兰的这个灾难之难事，没过几年到1678年，荷兰位于普鲁士山南，就与法国、瑞典签署条约，并且把普鲁士占领的这个波拉美西亚还给了瑞典。就是荷兰、法国、瑞典都是强国嘛，根本就没把普鲁士当回事。这个波拉美西亚是什么地方？就是勃兰登堡在这里，对吧？这边是波罗的海，上面是瑞典。这个波拉美西亚就是德国北面一小块领土被瑞典占领的。那么然后呢，普鲁士这次打败瑞典以后，就把那个地方给占了。那瑞典说要跟我签署条约，要跟我和平的话，你就把波拉美西亚要还给瑞典。所以呢，这个荷兰根本就没跟普鲁士商量，直接答应着这个瑞典。那么作为小国的普鲁士只能从命。所以这个威廉·腓特烈相当气，他觉得我帮你荷兰帮了这么多忙，是吧？结果他觉得被荷兰出卖了。所以呢1680年他倒戈转向法国。那法国一看乐坏了，法国就给他钱，又给他钱，对吧？好，才没过几年，1685年，路易十四发布这个枫丹白露这个敕令，迫害新教教徒。我讲过这个事情吧？普鲁士再次倒戈支持荷，因为普鲁士是新教国家嘛，他又咋了？他宣布宗教自由，从法国逃出来的人新教徒，我普鲁士接纳。结果到1700年的时候，来了大量的法国人，柏林这个城市三分之一的人就是法国来的。那么这批人来到德国，那么对这个德国后来的发展是起到了这个巨大的作用。那么今天德国有很多人会说我以前是法裔的，就是法国人的后代，啊，就是那个时候逃到那个普鲁士的，对吧？好，那么到1688年啊，他去世，他的儿子是，这个怎么回事啊？啊，这个现在没这个叫，腓特烈一世继位，就继续奉行于荷兰这个结盟政策。那么接下去呢，在大同盟战争以及西班牙王位继承，我都讲过是吧？他是都派出军队攻荷兰调停，因为荷兰是盟主嘛，那时候对吧？那么西班牙王位继承战争中，因为支持奥地利，我讲过西班牙王位继承战争嘛，就是奥地利那个谁也要抢西班牙的王位，对吧？然后路易十四要让自己的孙子做西班牙国王，是吧？打起来，因为这个普鲁士是站在坚决支持奥地利的，
然后呢被神圣罗马皇帝封为普鲁士的国王。那么在这以前，神圣罗马帝国境内只有罗马人的国王和波西米亚国王。波西米亚为什么有这两个国王？我以前讲过，就在做皇帝以前，先要坐上罗马，先要在普鲁士内，最早的时候的规矩啊，先要在这个德国境内被选举成为罗马人的国王，然后跑到罗马城由教皇给他加冕，才成为神圣罗马帝国皇帝，对吧？后来罗马城就经常跟教皇打来打去，也不用理教皇了。但是这个过程还是的，先要做罗马人的国王，在维也纳做罗马，在德国做罗马人的国王，是吧？其实跟罗马压根没关系，对吧？为什么有波西米亚？波西米亚这个国王级别很高，我讲过，神圣罗马帝国历史上很长一段时期是两大家族轮流做皇帝的。一个家族就是波西米亚的这个卢森堡家族，还有一个就是那个维也纳的这个阿布斯堡家族，两大家族是轮流，所以波西米亚王国这个国王是级别很高的。那一开始只有波西米亚能够叫做国王，别的地方都是选帝侯啊、公爵、伯爵，对吧？这时候开始，普鲁士也算国王了。后来这个什么巴伐利亚、汉诺威，就跟中国春秋战国时代一样，后来一个个都算国王了，是吧？后来就是神圣罗马帝国境内都是好多国王，对吧？一开始他们只能是公爵伯爵，不能称国王的。那么1701年，腓特烈在柯尼斯堡加冕成为普鲁士国王腓特烈一世，也完全脱离了对波兰的从属关系。当时波兰被瑞典打得不行了，瑞典也管不了普鲁士了，对吧？那么记住这一点，就是说当时神圣罗马帝国封他为普鲁士国王的时候，为什么可不是封他为勃兰登堡国王？因为普鲁士是不属于神圣罗马帝国的，勃兰登堡选帝侯是神圣罗马帝国领土，普鲁士在东边的外面的，对吧？普鲁士王国领土极为分散，主要两块是勃兰登堡和东普鲁士。看这里，我看这张地图，这张地图是1714年的地图，西班牙王位继承战争结束后。大家看，我上次讲过这个地图，你们如果仔细看这块地方，这块地方就是勃兰登堡，这块地方是东普鲁士，他们是分散的。然后呢，这个普鲁士王室又从德国别的地方，也是通过各种结婚啊、各种事情搞了几块飞地，所以一个国家就是一个君主统治，这德国就乱七八糟搞成这个样子。那么当然了，你看德国整个神圣罗马帝国境内最厉害的是，当然是维也纳那个奥地利，是吧？但是你看波西米亚王国当时也归他们，然后这个哈布斯堡上首都维也纳在这里，但是这个神圣罗马帝国这个边界在这里，匈牙利那边那从土耳其那里抢来的地方，对吧？那是不属于神圣罗马帝国的。同样普鲁士这块也是不属于神圣罗马帝国的啊。这欧洲这个问题是比较怪啊，我们中国一开始很多人很难理解，就是他是勃兰登堡选帝侯，是神圣罗马帝国下面的一个诸侯，然后他在外面，所以当时封他的时候其实是封他为作为当时那个，如果看原文上是在普鲁士的国王，封他为在这个普鲁士的，所以他称王加冕典礼必须在这个普鲁士的柯尼西堡，而不是在柏林，对吧？当然今天，所以说从德国人的角度来说，柯尼西堡是他们的发源地啊，今天德国的这个发源地，对吧？但是这块地方现在已经被俄罗斯拿去了，对吧？啊，反正这样说一下，是吧？好，普鲁士王国几个特点，之所以叫做普鲁士王国，最先受封的名称是在普鲁士的国王，以及在不属于神圣罗马帝国的东普鲁士的国王，而在神圣罗马帝国境内依然是勃兰登堡选帝侯，对吧？文化上接受传统的德意志文化，自认为是德意志国家，并且一直努力将自己零散的领土连接起来，这是后来的几代的那个普鲁士国王的这个目标，就是太零散，东一块西一块连接起来，是吧？主要的力量继承自东普鲁士这个条顿集团，军事化程度很高。这个法国有一个学者叫米拉波，实际上是法国革命时候的一个很有名的一个人物，政治人物啊，同时也是个学者啊。他有一本书就介绍腓特烈大帝，他讲了，他说别的国家是拥有一支军队，而普鲁士是军队拥有一个国家，那普鲁士军事力很高。1740年的时候是和平时期，普鲁士拥有人口220万，军队总数8.3万人，占到人口的，写错了，肯定不是8.3%，写错了，反正我就是怎么写的，怎么看错了，相当于中国在和平时期拥有1亿常备军。和平时期还不是战争时期，对吧？有人算过这笔账啊。那么普鲁士的几代国王，这个我大概算错了，我回去重新再算一遍，反正就这大家意思就这意思啊，我是准备的不够充分啊。几代国王都以学习英法荷兰开明专制富强为己任。到1740年的时候呢，这个腓特烈二世继位，被称为这个腓特烈大帝，我就介绍这个腓特烈二世。
日飞天的二十，是吧？这个是画也画得不错，是吧？它是1740年到1786年在位，如同人类历史上很多国家崛起一样，费特勒二世一方面喜欢开明专制，主张言论自由，发展艺术，发展科学，与法国的伏尔泰结成好友，两人之间通信不断；另一方面呢，又是专制的君主，军事强权。啊，这很多中这个不光中国倒不一定这样，但是西方国家那些强大强权，一方面要标榜自己啊，我喜欢艺术，喜欢科学，对吧？鼓励科学艺术家的发展，对吧？一方面其实也很专制，对吧？他在波茨坦建无忧宫，有人说这个无忧宫就是他的凡尔赛宫啊，对吧？那么长期与法国对抗的过程中呢，英国期望在欧洲找到一个军事盟友，所以呢，英国就找到普鲁士。费特勒一直是受到了英国的这个给钱，英国一直给他钱，实际上是英国的打手。这个为什么呢？这个我们给大家看这样一张地图。英国有一个问题，就是，从陆军角度上来说，英法这种。当时英法也是敌对的，是吧？海军嘛，肯定是英国厉害，对吧？陆军肯定是法国厉害。问题是英国国王在又是汉诺威的选定后，在汉诺威有一块地，所以法国就始终想把这个汉诺威这块地搞掉，对不对？而英国呢，一想陆军，我从英国不断的调陆军来守这块地，对吧？那我还不如给钱给普鲁士，让他帮我守这块地。所以后来七年战争，你看，就为什么给钱普鲁士，让他就是为了帮英国守汉诺威这块地。就这么回事，对吧？你看普鲁士为什么呢？普鲁士在这里还有几块飞地嘛，所以你法国要去打汉诺威的话啊，得先搞掉普鲁士的这几块飞地，那也不容易，对吧？啊，好，今天稍微提一下，下次再想想，就是说七年战争，这是英法两强争夺全球的战争，对吧？啊，在印度、在加拿大到处都在打，对吧？他们一打仗，又是一场世界大战，是吧？在欧洲大陆上，英国支援普鲁士，费特勒二世一个小小的普鲁士对抗法国加奥地利加俄罗斯加瑞典，这是虽然最终普鲁士是几乎是完败，差点国家都灭了，你怎么能够法国奥地利人，那时候普鲁士还是个小国，是吧？戏剧性的依靠这个勃兰登堡王室，就那个俄罗斯那个伊丽莎白沙皇突然死了，然后他那个不是他儿子，他那个外甥侄子彼得继位。这个彼得呢，他从小在那个德国长大，从小崇拜这个费特勒。他一继位第一件事情宣布，本来不是俄罗斯跟那个瑞典、法国、奥地利同盟吗？这当时俄罗斯军队都占领柏林了，已经占领柏林了。这个普鲁士去打奥地利，费特勒自己跑到那个萨克森，后面得到消息，整个普鲁士被俄罗斯人占领了。眼看叫亡国，这有这么一个故事啊，说人家这个士兵跑进来，冲进来，敲门，闯进来，哎呀，国王不得了，我们柏林被俄军给攻占了。然后这时候呢，这个费特大帝正好在吹那个巴赫的长笛奏鸣曲，然后他喜欢巴赫嘛，他吹那个巴赫的那个长笛奏鸣曲，然后他，我不是说过很多遍了，我在演奏音乐的时候，你们不要打搅我嘛，那柏林被人家攻占了，对吧？这种小事。跟我演奏音乐，跟这种欣赏音乐相比，什么柏林这种算什么大事，对吧？啊，有这么一个典故。当然，音乐是永恒的，是吧？这个战争啊、政治啊这些东西都变来变去，不是永恒的，对吧？好，这是个传说故事。然后呢，突然之间，那个彼得，那个算彼得三世还是四世啊？那个彼得一上台，第一件事情，他们马上宣布倒戈，俄罗斯所有的军队都跟普鲁士结盟。那么那个时代，那俄罗斯他首都在圣彼得堡，是吧？然后那个消息传到军队，传到前线，哪这么容易，是吧？俄罗斯军队是一片混乱，有的人也搞不清楚，那些将军别说士兵，将军都搞不清楚怎么回事，自相残杀搞了半天，终于俄罗斯军队全部撤走了。这帮当兵的可气坏了，这俄罗斯那帮将军可气坏了，打仗能这样吗？就算你要倒戈，也得有个思想准备，不能说你当上皇上了就突然之间就啥都不管了，是吧？因为这个俄罗斯撤走了，这个那当然这个使得普鲁士这个国家没有亡国，对吧？撤走了以后，这帮人回去又发动政变，把那个彼得给杀了，然后立他那个也不是立他，他那个皇后就是叶卡捷琳娜二世嘛，就把他老公给杀了。那帮将军对那个那帮当兵的那帮将军是对那个彼得不满意，怎么能搞这种事情？当然这是后话，是吧？那么七年战争使得这个费特勒二世是大出风头，为什么呢？就是。你看这普鲁士，你看欧洲当时就是又是法国这么强的国家，奥地利，对吧？俄罗斯，
这个腓特烈大帝这个本人带着军队走到哪里，他每打一仗都打赢一仗，他就是战神啊。虽然他柏林什么整个柏林整个普鲁士他的自己的国家都被人给占了，他在外面还能打赢仗啊，就这种。最后勃兰登堡王室的奇迹使得普鲁士没有亡国，那么这个事情就说起来，由于有这么一个实际说神是站在他们一边是吧，希特勒就相信这个。这边是英美军队对吧，从诺曼底登陆以后向德国推进，那边苏联军队推进了是吧，人家说这个眼看这个德国就不行了是吧，希特勒快要打败了，希特勒跟人家不要紧，我们有勃兰登堡的奇迹，当年我们也快亡国了，俄罗斯人都把柏林给占了，我们不是又最后又打赢了吗，对不对？所以你看，我只要让苏联美国他们先打起来，他们碰到一起他们就打起来，他哪知道苏联美国那个时代已经不一样了对吧，没那么容易了好吧。好，今天就讲到这里好吧，下次再讲这个英法两国这争夺全球以及这个七年战争。